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个赵西村，这村子里有一个叫赵成的小伙子，从小没有父亲，全靠母亲为人家缝补洗衣维持生计。在赵成12岁的时候，便和同村的小伙伴们一起去山里砍柴，用砍来的柴去城里换些粮食。这一年呢，赵成18岁了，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年纪了，但是因为家里很穷，没人愿意给他说媒，母亲整日为他的婚事劳心伤神，最近又染上了咳疾，赵成便将母亲的活全都推掉了，太阳还没出山就上山了，太阳落山才回家，为的就是多砍一些柴，除了换些粮食，还要去药铺换一些廉价的药材。这一天呢，太阳将近落山，同村的人都下山回家了，赵成抬头看看太阳还没落，心想砍够了这捆柴再回家，母亲还等着他回家吃晚饭呢。太阳渐渐地落下来，赵成那捆柴也终于砍好了。当他捆好柴，准备挑着柴回家的时候，却看到一丈开外的草丛当中不停地晃动，他心里一紧，大喊不妙，二话不说，抓起斧头，爬到了靠自己最近的一棵树上。赵成以前没见过狼，但他知道这山上有狼，也听村里的其他人讲过，柴夫们还教他一些狼语，以便遇到狼的时候可以化险为夷。但是这狼天性狡猾，即使听得懂狼语，也不能够完全的放松警惕。果不其然呢，赵成刚爬到树上，那头狼也从草丛里边走出来了，他幽蓝的眼睛死死地盯着树上的赵成，仿佛一口就能把眼前这个小伙子吞下肚，看样子是一个饿极了的狼。天色已经暗下来了，赵成心里十分着急呀，他很担心呢，他担心这么晚还没回家，母亲会不会出来找他，万一母亲到山上来，不就成了这头饿狼的盘中餐了吗？不行，得尽快解决了这头饿狼，再耗下去，万一母亲来了……赵成心里发怵啊，却不由得心生一计，他看着死死盯着自己的狼，用狼语跟他说话了，我知道 你想吃了我，但我现在在树上，你爬不上来，不是也吃不着吗？那个狼有些诧异的看着赵成，万万没想到这小伙子居然会说自己的话，开口也说话了，我不吃你，你下来呀，我们交个朋友。可是心里却打着主意呢，等赵成一下来就扑上去。赵成知道狼在骗他，拿起斧头朝树上那根离地面最近的树枝砍去，留下了一个尖尖的树杈。他对着狼说，我可不信你是想和我做朋友，看到这个树杈了吗？离地面不过一丈，你一跃就能抓住，只要你能抓住爬上来，你就可以吃到我了。狼看到树杈，心里也是一阵窃喜啊，只要自己用力一跃，抓住那根树杈根本没问题，等爬到树上就可以吃到这小伙子饱餐一顿了。想想自己三天没进食的肚子，那头狼啊真的朝树杈就跃过去了。可他忘了自己受伤的腿了，爪子还没能抓住树杈，脖子却扎在那个尖尖的树杈上，树杈刺破了狼脖子上的皮毛，疼得他不住的哀嚎。赵成看到自己成功了，从树上蹦下来，挑起柴准备回家。挂在树上的狼却恳求道，哎，小兄弟，你救救我呀，只要你把我救下来，我保证不吃你。其实啊，我以前也没吃过人，只是三天前被猎人打伤了，休养了三天，今天是饿极了才出来找东西吃。赵成当然知道那头狼的腿上有伤，他从草丛里出来的时候，赵成就看见他前边的左腿不能沾地儿，才想出来让他抓树杈的办法。听到狼这么一说，赵成心里有一点软了，想到这狼也有家人呢，万一死了，他的家人也会伤心难过呀，
便决定放了他。而且现在他旧伤未愈，又添新伤，也没有吃自己的能力了。这么想着，赵成就把狼给放下来，挑起柴回家了。只是他没想到的是，那头狼在他背后悄悄地跟着他。天已经黑透了，想着在家中挂念自己的母亲，赵成的脚步格外的快了。赵成的母亲焦急在门口的等着，远远的看到儿子挑着柴回来了，赶紧迎上去，一边责怪儿子怎么回来这么晚，一边又心疼的问是不是饿坏了。等他看到儿子身后一双幽蓝的眼睛，当下就晕过去了。赵成赶紧把母亲抱进屋里，这才看到从自己身后窜出来的狼。赵成怎么也没料到，这头狼居然真的要跟自己做朋友。赵成等母亲醒过来之后，便把上山遇到狼的事儿一五一十的说给他听了。母亲听后也不再害怕那头狼了，煮了一些粥给儿子一碗，给狼一碗，吃完了那狼就走了。打这儿以后啊，赵成便有了一位狼大哥了。隔三差五的，狼大哥便会在半夜里带来一些野兔野鸡扔到赵成家的院子里，赵成和母亲也有肉吃了。时间一天天的过去了，赵成已经过了18岁了。赵成的母亲总是坐在院子门口发呆，想着赵成他爹死得早，自己辛苦地拉扯大儿子，如今儿子已经过了18了，还没个亲事儿，万一没有媒人来说亲，这儿子岂不是要打一辈子光棍吗？这可怎么对得起死去的丈夫呀？晚上，赵成和狼大哥挑着柴回家，吃了晚饭，狼大哥准备走，又看到赵成的母亲坐在院门口发呆，狼大哥就问了：“大娘啊，你怎么了？有什么心事吗？”赵成的母亲连连叹气，哀声说道：“哎呀，大娘，这最大的心事啊，就是你赵成兄弟呀，他今年已经过18了，还没个亲事呢，我对不起他死去的爹呀。”狼大哥听了以后安慰了几句就走远了。可谁会想到赵成遇到的这头狼是个狼头。他回到山上，朝山上嚎了一声，山里的狼全出来了。他们在树林的周围布下了埋伏，等了三天，终于在第三天的下午，树林子里的小路上来了一批迎亲队。狼大哥朝狼群吼了一声，所有的狼全都窜了出来。那些抬轿子的、抬嫁妆的、奏乐的，哪儿见过这么多狼啊？吓得把手上的东西全扔下，撒腿就跑啊！轿子里的新娘听到外边的嘈杂之声，掀开轿帘，正好对上那双幽蓝的眼睛，她自己也晕过去了。夜里，赵成起来上厕所，当他推开屋门，却看到门口躺着一位穿着新娘衣服的姑娘。他赶紧把正在睡觉的母亲叫起来。赵成让母亲先把新娘抱进屋，进屋借着烛光，赵成才看清楚新娘的脸，真是漂亮啊。赵成不自觉的还有些脸红了，因为惊吓过度和受了风寒，这新娘正发着烧呢。赵成的母亲赶紧熬了生姜水给新娘服下，一个时辰之后，姑娘醒了。赵成问她怎么会在她院子里，这新娘啊一边哭一边告诉赵成，原来啊她是镇上林府的三小姐，今天正好是她大婚的日子，她的夫婿是城里孙员外的儿子。赵成的母亲一听明白了，肯定是自己那天多嘴跟狼随便说了几句，没想到他就弄了一个媳妇回来，还是城里孙员外的儿媳妇，便当下跟儿子商量啊，等林姑娘烧退了，赶紧给人家员外府送回去。这个时候，孙员外家已经炸开了锅了，新娘没进门，被狼群给劫了，这说出去谁信呢？第二天一大早便报了官，很快官府找到了离树林最近的赵西村。
挨家挨户的搜啊，半天时间便搜到了赵成家里。就这样，赵成被逮捕了，进了牢房。而新娘那边呢，一者没到员外府先落轿是不吉利，二者还没过门却在未婚男子家过夜，丢了员外府的脸，被赶回了娘家。当天夜里，狼大哥又捕了野兔送来，却听到屋子里赵成的母亲在哭，不明情由推门进了。赵成的母亲看到狼啊，是一顿痛骂呀，你看你干的什么好事啊，如今你的赵成兄弟关在大狱里了，都怪你呀，如果不是你把员外府的新娘给背回来，我哎呦。没等赵成的母亲把话说完，那狼转头就跑了。回到山上，狼大哥又站在山头吼了一声，山里的狼全出来了。就这样，一群狼浩浩荡荡进了城了，把城里大大小小的巷子全堵住了，出了城的进不去，进了城的出不来。这下子把县太老爷可急坏了，赶紧在城里贴上告示，如果有人能把狼群赶走，赏银百两，赏地十亩。可告示都贴出去一天一夜了，狼群还在，也没人敢出面啊。第二天，县太老爷可真是发了难了，城里几千人口啊，这狼群守了一天一夜，虽然没有伤及城里的百姓，可也保不准再过个一两天，这些狼饿极了，拿城里的老百姓当餐食了。这头顶的乌纱帽能不能保住不说，这小命都很难保住了。于是啊，县太老爷又下急告，若是有人能把狼群赶走，赏银200两，赏地百亩。而且啊，这一次他让衙役把告示也贴到牢房了。赵成看到告示真是心中大喜，当下便报告牢头说要见县老爷，说自己常年在山上砍柴，会说狼语，自己有办法把狼群赶走。县太老爷一听，虽然有所迟疑，但既然有人说出来有办法，那不妨一试。赵成被两个衙役压着走出了牢房，果然大大小小的巷子口都有狼守着。赵成转了几条巷子，终于在城门口看到了狼大哥。赵成用狼语说，狼大哥呀，你们赶紧回去吧，他们答应我，只要你们走了就放了我，你赶紧回去通知我娘，如果明天我还没到家，你再来也不迟。狼大哥听了赵成这么说，朝城里吼了一声，这狼群呼呼啦啦的全撤出城了。赵成被放，而且在衙门外，县太老爷当着城里老百姓的面把赏银和百亩地契交给赵成。出了城门口，却被一名急匆匆的小娘子拦住了去路。赵成一看，这不是前两天狼大哥弄回家的那位新娘吗？小娘子气喘吁吁地跑来，有什么事啊？她不是应该在员外府里吗？怎么会出现在自己面前呢？赵成的脑子里蹦出了一连串的问号。林姑娘看到赵成疑惑地望着她，突然不好意思起来，她不知道这么做妥不妥的，但如今她是真的没有地方可去了，现如今只能求助着赵公子了，她心地善良又没有婚配。林姑娘抿抿嘴，鼓起勇气说，公子，我如今无家可归，可否愿意让我跟你回家？之后啊，便把自己所有的遭遇告诉了赵成。赵成心知肚明啊，这位林姑娘的遭遇其实都是因为狼大哥，而狼大哥也是为了自己，间接性的就是他自己的过错呀。他当然乐意带她回家了，但是不能让她遭人唾弃呀，他要正大光明的娶她进门，不能这么没名没分的把她带回家。于是赵成带着林姑娘回到了家，当天就找镇上最有名的媒婆，带着银票和地契各一半去林姑娘家中说媒，次日便举办了婚礼。嘿嘿，赵成娶妻，赵母欢喜，一家幸福。感谢您的收听，想继续收听下一集的，那就点个关注吧。